长期受天灾算长家园受损的案件有3万多件，市长黄伟哲宣布，这阵啊公务人员加班偌久，费用拢会照算。彰化一间幼儿园有不当管教的行为，机关表示，这间幼儿园违规真侪，该煞要来领补助金，这是政府的监督机制。美国当日甲英特尔公司敲窃10%的股权，官方也暗算要透过晶片发资金换台积电、美光甲3星的股权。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8月20中昼新闻，我是麦尚英。头起先咱要做伙来关心的，就是这台南市是接续受到风台甲大水雨的侵扰，灾情是真严重。公务人员对7月初就无暝无日的加班，目前这受理的家园受损的案件都有3万多件。原来市长黄伟哲是宣布讲，这阵啊，这公务人员加班偌久，加班费拢会照算。基层公务人员无因此事来解答民众的各种问题，嘛替乡亲办理各种业务，有的是厝外勘灾，协助灾后的复原工作，局面无暝无日，拢无休困啊。问按服务真亲切，啊，恁真紧就了解啊。需要补助啊。过程有实施。有。风台过后，侪人去公所申请补助，嘛有真侪民众唔甘公务人员的辛苦。以7月份来看，公所真侪人逐工加班，哪像是甲公所当作厝共款。加班审查，然后有的是部分疑案件，甚至有到现场去勘查，然后同仁都是白天在忙碌。晚上都是在加班整理这些事件，甚至6日都还有来加班，确实相当的辛苦啦。以7个公所来看，农业科长1个月就178点钟的加班，员工1个月平均加班75点钟，已经紧绷啊。公所拢总68个员工，总加班时数5051点钟，是平常时月份的10几倍。迄个为资金的这个申请，然后过来核补审核啦，这拢非常迄个复杂的一个手续啦。对价收入好的这个照顾的部分，会使讲因的工作时间啊，拢无暝无日。这些辛苦民众看到眼内，这摆台南沿海10几个行政区拢受到影响，专区处理厝顶损害家园复原的补助案件，就超过3.6万件，因此正需要基层公务人员轮班办理。对此，台南市长嘛宣布，洪救灾加班费无受3个月240点钟限制。还没有等到行政院的这个公务，我们台南市先加发这个加班费，这是公务员的辛苦应该得到的，我们用市款直接先来予以拨付。根据市府18进前的统计，受理复原的补助已经发2万多件，金额5亿外，农损案件嘛有2万多件。另外，市府为着要加速7个区居民的复原，市府专门动员协助修缮客家，已经完成勘查甲估计户数有338户，每合率有9成。记者楚台南采访报道。来关心一桩交通事故，这是发生在高雄燕巢。今仔日载起呢是一台载更骨的拖帮车咧转弯的时阵，可能就是这物件绑了无好势，所以3栋的更骨砖规支安尼飞落来，去击到路边的电火条啊，加在是无人着伤。也毋过这件事故呢，嘛互附近513户熄电器。这台电表示讲会甲司机来讨赔偿。拖班车停伫路里，顶悬载更骨有骨碌机已经坏伫咧路边。拖班车司机是67岁姓王的查甫人，20早起7点左右载规车更骨驶来燕巢的高速路遮，疑似物件无固定好势，一支3栋重的更骨就安尼飞落来弄到电火条啊！有住户听到声赶紧出来看，一看到这副模样，拢感觉真正是好加载。伊若来上班时间的，这大我都爱偌济呢？真正好加载，系啊，我就幸运啦。代志拄着无人愿意啊！有王姓男子驾驶的营业一引车，因货物未妥善固定，行驶间掉落撞倒路旁电线杆，所幸无人伤亡。王男经初步检测无饮酒情事，详细噪音将由交通大队分析鉴定。因为更骨弄到电火条啊，嘛甲电线扭断，造成附近513户熄电。台电紧急处理，7点半先复电439户。不过因为更骨无调走，台电就无法度抢修。附近汽车修理厂头家讲，人到工厂门拍未开，才知无电。今仔日生理可能无再调做啊。安尼影响到你今仔做生理无？会啊，较会无啊，即马无多开啊。你有啥物物件要调去用互人的无？今嘛目前还没有啦，都预约的啦，我都有跟人讲说今天没办法做了。目前剩74户停电中，同仁目前正在全力抢修当中。对于肇事者造成的损失，本处将依章索赔。用来固定更骨的链啊，已经断伫咧涂骹。警方讲，在废物乌白落，依法相关会当罚款8块。另外，台电表示，因为抢修会当更骨拢刷走，佮加上电线、电筒、电条拢爱换新的，因估算可能爱到尾暗仔才会当复电。记者柯家如柯兆勇高雄采访报道。
中华有一间准公共幼儿园咧，互家长来指控虐待囡仔。即马经过县政府调查，确实受不当管教的行为，所以是罚教保员23万，也那幼儿园是6万块。其实机关表示讲，这间幼儿园咧对2019年到达有真侪届的违规裁罚的记录，也毋过到达却要搁咧领政府的补助金，即期这政府监督的力头是无够的。今年7月，有家长出面指控彰化市某一间幼儿园短短2礼拜内就出现158届教保员不当管教行为。虽往县府调查了后，有裁罚行为人甲幼儿园，但是有议员指出，这间幼儿园为2019年到今有侪届违规记录，所以也继续咧领准公共幼儿园的补助。即期县府对准公共幼儿园的审查标准无够斟酌。家长会向小孩出示准公托，有很大一方面是因为基于教育处对他是有所管控的，所以会对于这份信赖感。所以我觉得彰化县政府教育处在这一方面应该要用最高标准来看待，而不是让有问题的学校一再的领取政府的补助，然后继续来招收学生。彰化县政府表示，该读准公共幼儿园必须符合教育部的相关规范，目前当咧厘清这间幼儿园是不是有符合该育的条件。我们已经函请教育部国教署函释，那后续我们将会视那个函释的结果，再行召开彰化县公私立教保服务机构涉及重大违法事件处理小组去议决。全国教保产业工会指出，退场机制虽然是中央定法规，但是标准是来自地方政府的认定。一直以来，台湾准公共幼儿园相关的退场机制无够明确，才会致使地方政府对有违规记录的幼儿园无积极处理。让都会面临到补助的问题，然后再来这些幼儿是不是有地方可以去？那这个东西其实也会让很多的县市地方政府事实上一再的姑息这一些准公共化幼儿园，因为这些东西都会牵动到他们有没有足够的配套措施。全国教保产业表示，2018年政府开始推动准公共化幼儿园补助，相关的审查标准甲退场机制拢无周知。目前实施到今，准公共化幼儿园违规比例就超过30%。因认为政府应该设立条款，专心来推动公立幼儿园加非营利幼儿园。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来关心污道犯罪问题，这是天道明的名主詹英富甲太阳联名副名主洪瑞峰等人，是涉嫌非法来跋筊甲洗钱等等。检方是约谈20多人，落尾经过核实了后，这詹英富是300万交保，洪瑞峰是100万来交保，拢得爱接受这科技的监控。开门，不然我要破门了。拄报特勤队攻击真济爆发的疑点，具体上大的对象是伊。天道明名主铁霸詹英富，行伫上头前，也小弟太保詹英进，甲太阳联名副名主迈克洪瑞峰共款被拘提。检方核实了100万到300万交保，各挂科技设备监控。这2位兄弟，他们在110年起就开始去借接博弈集团，借着第三方支付的方式来出金跟入金有关于赌资的一个部分。警署交这摆行动发现有跋筊网站业者涉嫌交给第三方支付、设备交金等不法锁定。经过检方初步清查，推估非法洗钱金额超过数十亿。詹英富兄弟被控涉嫌主导一切。电信公司、网络公司、三方支付以及非法的币商，都有帮派介入的一个痕迹。那在这个产业链里面，手法不断的推陈出新，现在又结合了白领的专业人员，然后又公司化。乌帮有那勘察跋筊，警方掌握金流，佮查出洪瑞峰为警察正做乌帮主要角色。经营的电子设备公司有那找人头囝是员工，勘察偷走税，小明购有大笔不详的款项，怀疑有不法。即马2个案件，检警公布侦办，照跋筊洗钱、税关基情法等罪嫌继续侦办。记者综合报道。前台南市市长郭信良是牵涉到供电弊案，这检方呢无排除郭信良透过营造业收来的900万，毋但是乌西来的，嘛有可能是违反着废清法，所以核实了后，落尾是互郭信良甲3大集团的郑家川各人以200万来交保。
而早大约半暝12点，警方车到桥头地检署，车顶载的技术是刷到桥检复审的前台南市议长桂信良、三地集团创办人郑家春等人。检方侦办公电弊案，到达至少3破撬锁，无排除桂信良涉嫌找公山营造姓朱的负责人做恶势中人，向业者讨压榨钱900万。大约复审2点钟，律令桂信良甲郑家春分别以200万交保。可以帮我们讲一下结果怎么样吗？今天。这次保释金怎么比上次还多那么多啊？郑家春随缴交保金，行出地检署的时唔回应问题。桂信良的助理是直到透早4点，才装着200万的现金办交保。看今仔日你个结果是安怎啊？谢谢。因为今仔日较无遐久对吧？谢谢，谢谢。刚讲一下。谢谢。行出桥头地检署的时，桂信良敢若回应多谢，都无加讲话。不过，去年4月1号桥检约谈的时，敢若预定30万交保，这个刷增加到200万的交保金，无排除伊除了涉嫌犯贪污罪，佮涉嫌违反亏欠法。不过，检方敢若回应2人涉嫌犯贪污治罪条例等罪嫌，犯罪嫌疑重大，但是相关的事情已经调查，无羁押必要，其他的细节是无加做说明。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在2020年市长的选战新北市呢，除了是民众党主席黄国昌有宣布要出来选以外，即马台北市副市长李四川伊嘛表示讲无排斥权益来承担。另外，同款是拿赢的新北市副市长刘和仁，伊嘛有意思要出来选。如果到明年确实是要我承担，我想我也不会排斥，我也会承担。台北市副市长李四川19甲普隆市同款参加台北市政府的市政会议，会后伊第一遍正面回应参选新北市长的问题。对民众党主席黄国昌也想要参选，李四川讲，会当为国家做代志，拢是好代志。他刚这个宣布要参选新北市嘛，那原则上给他一点时间，让他去跑一跑。川博是一个德高望重的长辈，我觉得川博愿意一起为台北市来打拼，这个应该是很好的事情。同款拢要参选新北市长，双方互相化会，只是伫同一天心情可能无啥共。李四川有民调回扣，黄国昌是继续伫咧后壁立。根据上新的民调，黄国昌若对民进党新北市长的可能候选人，包括立委苏巧慧、民进党前秘书长林佑昌，黄国昌伫咧民调拢输因2个。因若李四川对立赢2个人的民调拢领先，另外伫南亚的内部，李四川以31.6%赢刘和仁的4.2%。虽然还有超过60%的人无明确表态，不过若李四川出来选，赢面较大。那对我们新北市民来说，最重要的还是实实在在的做事，了解新北。我会持续延续侯市长的施政，全力以赴。伫李四川宣布参选了，刘和仁过1点外钟也发声明，不过李四川讲，离选举还有1年外，未当用这摆民调来判断。2026新北市长选战，南亚内部开始讨论争取，就看黄国昌后一步要安怎做。记者综合报道。这礼拜六8月23，就是核三公投啊！这国民团体呢是来收集到18个国际组织甲学者意见，同齐来反对核三停放。民间团体是指出讲，这国际的观点呢，拢认为讲目前这高阶的核废料是还无材料通去处理的。另外，这核三厂是起伫咧长站，机械嘛加较旧啊，所以停放这风险是真大，希望民众会当斟酌来思考。 8月23，就是核三敢要停放的公投，国民团体收集18个国际组织和学者的意见，发声反对核三停放。因指出，根据核能咨询小组的意见，目前产生的高阶核废料也无解决的方法，可能造成环境的负担。反对核三停放的民间团体指出，核三厂起伫长站，若是发生地动，可能会互放射性的物质外射，而且核三已经运转超过40年，旧的设备若是停放，会有真侪风险。复杂的机器设备、各种各样的零件跟材料。 都会导致因为时间的推移而让这些设备劣化，有许多其中是无法更换的，也有很多是无法检查出来的。在地公民团体嘛表示，这个核三停放的公投未经过在地民众的同意，已经疏忽因的人权。另外，目前咱输的核废料一直无刷走，违反人权公约的精神，必然也是停放，可能会让核废料的处理这个问题更加严重。这一次的公投呢，是直接诉诸全国公投，没有相关妥善的讨论。 没有相关的影响评估，他就直接交由全国人民来公投这件事情，他不仅忽略了在地人民跟利害相关人的参与决策权，他也违反了公正转型。
国民团体指出，台湾伫英过9年来一直咧推测再生能源，未来嘛应该符合全球的趋势，完成100%使用再生能源的目标。伊嘛呼吁民众要继续参考各方的意见，伫8月23出来投票，投出影响台湾关键的一票。记者桂宗林、贾桂林台北报道。国际消息，咱要先来关心的是，这美国总统 Trump 对关税等等的议题，伊的立场呢是大正的。这互日本甲南韩即马对美国安全承诺的信心是受到影响。南韩即马受75%的民众支持家己来发展核武，也那日本即马呢支持这核武计划的声音嘛愈来愈侪啊。也毋过，这反对方的意思是认为讲，这发展核武是会破坏和平甲国际信用。来自广岛28岁资深科技业 IT 工程师高桥达明，是二次世界大战原子弹爆炸受害者为主。因阿公闪过灾难，掩过一寡亲人从此失去联络。伊不相信外交家对话会让避免核悲剧个发生，掩过即马想法改变，因为日本面临着中国加北韩的核威胁。やっぱり撤退ってなると、やっぱり日本は自衛隊はあるんですけど、軍ではないので、自分から攻め込むとかでは無理な状況ではあるので、やっぱり守るものがない守れなくなるっていうのがあるので。有愈来愈侪少年世代像高桥同款，认为日本应该放开核武历史，进一步独备核子核组能力。自民党的国会议员松川流基伫这份访问英国，对欧洲各国即马拢伫咧表达袂当搁依靠美国的想法。和松川甲其他议员也开始思考日本部署核武的可能性。Unlike other countries, it's not easy for Japan to go nukes, and I think it's not really politically possible at this moment. That being said, for example, employing or introducing the American nukes in case of the emergency, that's possible, I think. 美国总统川普以美国优先做政见当选总统，对美国加同盟体制采取批评加非传统的激烈做法，和国际之间开始质疑美国的安全承诺。日本正自卫队统合幕僚长佐木良一认为，川普颠颠倒倒的个性，和这个人认为日本可能要突破非核三原则，也就是无生产、无享有、无引进核武器，进一步发展家己的核子战略。对核子策略的无共声音，日本甲美国官方拢对外表示，相信川普政府会信守防卫日本的承诺。一若中国是回应未优先使用核武的一贯政策，反对任何宣传中国核威胁的言论。一若日本国内对核问题的态度转变，也影響原子彈爆炸幸存者加反核人數。使ったらもう終わりじゃないですか。そこを私は皆さん方に言いたいんですね。変わったらどうなるのか。反核人士认为，有核子武器将会让国家之间失去信任，未有真正和平甲安全。这款对话也显示，日本社会伫咧国家安全甲历史创伤之间也找无平衡点。公司新闻张淑芬编辑。美国官方有证实，目前呢是当咧甲英特尔公司来敲切10%的股权，也那英特尔方面其实并无回应。也毋过，即马美国官方呢是有暗算，想要透过晶片发的这资金来换台积电、美光也有3000的股权。另外，这日本能源集团呢嘛宣布要来投资20亿的美金来做英特尔的前10大的股东。美国咧甲英特尔讲收购10%股份。美国商务部长罗特尼克表示，入股进程真侪摆强调的晶片自主立场。伊是伫接受美国财经媒体 CNBC 采访时阵表示，咱需要伫咧本土制造家己的晶片，咱免去离咱有9500英里远，却甲中国近甲干那80英里的台湾。The president wants to put America's needs first, both from a national security and economic perspective, and it's a creative idea that has never been done before to ensure that we're both reshoring these critical supply chains while also gaining something of it for the American taxpayer. 卢特尼克表示，美国政府可能加做英特尔上大股东，毋过袂安尼摕到英特尔治理权。敢若将拜登政府时期的补助转化做川普政府，也就是美国人民的股权。卢特尼克阁暗示，川普总统可能会找找其他得到晶片法补助的公司，达成同款的协议。去年秋天，英特尔表示已经得到将近80亿美金的补助，用伫起工厂。台积电是照这法案得到66亿美金，用伫扩充伫亚利桑那厂的产能。同时日本能源集团宣布会投资英特尔10亿美金，用股权投资
股型成绩股，加入英特尔前10大股东。对这间咧努力转型美国晶片制造商来讲，亲像为因做一支强心针。19当日，英特尔这间因为技术落伫后边缺少较好的产品，落伫回答甲超微后边合作困境的晶片大厂，估计起将近7%，代表市场对软型资金一股加政府介入的乐观反应。投资人看好这个动作，应为英特尔带来长期的转机。公司新闻王文玲评价。好，即卖是风声讲，在美国呢是要用晶片发所补贴的资金来换咱公司的股权，这当中是包括着咱的台积电。经济部长郭天辉是表示讲，即卖要着详细去了解，也毋过呢，今仔日受到这消息的影响，台股的早盘是捌破600点，也那台积电盘中也落45块。美国计划成做世界 AI 中心，在划出半导体关税了后，根据外媒的报道，美国商务部长罗德尼克当咧研究扩大补贴换股权的政策，计划要对晶片法案当中接受补助的公司，用半导体补助换对方的股权，其中就包含三星、美光甲台积电。美国要入主这样的一个说法，我想我刚听到啊，所以我们必须要在确认这个讯息的。大概到什么样的一个程度？那么真正的话会影响到什么程度？我想这个都需要专家的这个评估的。另外，针对晶片税率，敢有可能升到300%？郭天辉是表示，因为竞争在各国之间，针对高关税会帮助业者研究会当应用的方式。根据了解，美国商务部在2024年年底决定对台积电提供66亿的美金补贴，在美国生产半导体。不过，即马若是补助换股权，外界认为讲，川普对半导体产业的干涉行动又搁大入眼。那当然，对于台积电，未来其实会牵扯到更多来自于美方地缘政治上的一个压力。那么，甚至对于台积电在技术的一个主导权，甚至企业的一个自主性，都会受到一个比较不利的一个影响。目前台积电对市场的传闻是无爱评论，不过台股受利空的冲击，台积电2早开盘一声就破20块，盘中股价上价来到1140块，一时间是破45块，大盘也红有价。盘中一时间是盘超过600点，盘甲真强，盘落去24000点以下。尽管分析师表示，补助换股权并不是正常的商业模式，美国政府有可能介入企业的经营，咱的政府爱细致评估后续的影响。国际新闻采访报道。美国即马是宣布要对台湾工具机呢来加扣20%的关税。台湾工具机的大厂龙德科技是宣布讲，对8月2日开始，这3个月的时间呢，会做4天来休3天。也若这8条机械呢，本地是要照做，后来是因为这客户有调整的订单，所以工课会照常进行。8条机械是国内工具机的指标大厂之一，也毋过受到美国对台工具机加扣20%的关税，首先受到冲击。另外，工具机大厂龙德科技也宣布，会为2日起实施做事休3日，互逐礼拜5也固定休假，暂定3个月。关税跟汇率的2个双重的夹击下，这些产业呢，在未来的经营环境，恐怕呢，到时候会有很多家工具机业者呢。周休3日，甚至周休4日。台湾未少企业受台美关税冲击，以台中来看，因为关税实施减半的企业，到10月已经有33间，有891名劳工受影响，其中以机械设备制造、运输工具甲零件制造、金属制品制造占比上大。跟去年同期比较，那有减少5家次，那实施的人数有减少131人。美国的关税政策影响台湾每一个产业链。以科技业来讲，爱面临关税20%加 N， 半导体关税也有23条款。鸿海董事长甲电电工会理事长杨永贵顶日出席理监事会议，就表示有205个会员受到影响。跟美国政府争取所谓的保税专区，也就是说，在这个地区里面的所有的进出口，其实都可以有免税的优惠，这样子才可以有效的降低这些中小型企业的成本。专家分析，未来企业出走是难免的，也毋过只有中型企业才有机会，小型企业恐惊真歹承担。为了协助台湾中小企业应对，经济部也会研究提源补助措施，支持中小企业升级也是转型，也希望提升台湾产品能见度，提升国际竞争力。公司新闻采访报道。
来看国内，即马80岁以上的时段呢，免巴士量表就会当申请外籍看护。原本这劳动部是按算讲有可能会增加10万个健康的时段来申请，也毋过这政策实施2礼拜以来，实际上来申请的案件是无到1500件。也那劳动部是回应讲，这政策才拄实施尔，就要看长期的数字才会较正确。 80岁以上的时段，免巴士量表地当车着外籍看护。这个政策伫咧今年8月开始实施。劳动部原本预估会有10万户健康的时段提出申请，恐惊会造成轻症和重症的时段车无看护的情形。不过实际上实施2礼拜，却敢若无到1500人来申请，引起在野立委不满，批评政府也未实施就开始甲民众吓惊。劳动部。 你们放大了那个冲击，你说有10万人一下子会涌进10万人，影响非常巨大。那我就问你，到目前为止，你刚刚报告说到目前为止8月17号登记申请的1400人。 立法院卫权委员会拜3邀请劳动部来做专案报告。劳动部长洪胜汉表示，到8月17为止，2礼拜计共有1439件申请，而且第2礼拜件数是头1礼拜2倍，数量确实是加倍的成长。 我们现在在数据上面的确看到，第2个星期是第1个星期的2倍，这个成长的是多少的2倍？是第1个星期的2倍。对，数字是多少？对，所以它的成长的趋势是看得到。 有民进党立委观察指出，真侪看护会更较健康、较轻松的时段来照顾，确实会造成重症时段请无人，要求劳动部爱提出对策。这些申请人多数都是比较好照顾的长辈，那将把真正需求的重症者会排挤到后边，所以本席非常担心，未来将是移工更难请薪资飙高，有钱也找不到人。过去一般其实在求财阶段，你可能要求财要7天，好那接下来在这个如果是重症拿到重症的资格的话，他在求财可能1天，我们都尽量的去缩短这个他们可能相对应的程序。针对朝野立委的意见，劳动部长洪胜汉强调，劳动部未来会继续观察，也会随时检讨需求配套，确保台湾的长辈拢会当得到完善的照顾。记者陈选林秀凯台北报道。 另外，这劳动部也有来推动照顾服务就业奖励的措施，鼓励一寡无头路的人会当来投入居家，也是讲这社区的长照服务。符合这资格的人呢，上悬是会当领到108000块的就业奖励金。来到受到居家照顾者的厝内，先甲到准备中昼顿，甲摒扫厝内等等的工课。李秋辉今年56岁，5月正式成做一个居家照顾服务员。其实4年前，伊捌中风，伫厝内静养一段时间。最近透过好买就业中心，可以找到居家服务员的工课。慢慢把自己的心情调试回来，然后跟家人说，我想要再出去动一下，因为我觉得我还年轻。他有介绍我来那个居服这一块，我对这一块不熟悉，我说好，那我尝试看看。李秋辉讲，演过伊伫饮料店做工课，不过破病了后，伫厝内静养一段时间，嘛因为安尼无头路，今年决定来做居服员，先参加相关的课程训练，摕到证照，结果由就业服务中心推荐去合法的单位引头路上班。鼓励失业者从事居家式、机构式及社区式的照顾服务。凡是符合资格的民众，经过公立就业服务机构推荐，受雇于合法的照顾单位。每个月5000到7000不等，最长18个月，最高108000的补助。后尾就业服务中心表示，因应超高龄化的社会，甲协助失业的劳工重新登去工课场，劳动部为106年就推出照顾服务就业奖励措施，希望透过就业服务中心鼓励失业的民众投入照顾服务产业。云林县今年1月至8月，因为就业服务中心的推荐甲介绍，投入照顾服务产业的人数有235个人。记者综合报道。花旗资料库伫2020年的时阵，有授权中国的厂商来审查台湾的学术文章。迄当阵受到影响的学者是真侪人，也甲即个花旗提出诉讼。即马即场官司呢已经拍4档啊，双方总算来和解。也那花旗公司也正式公开来回息的赔15万，互学者会当捐出来做公益。
探讨2011到2014年独管法修法过程、国家资本加环境运动安怎有效。中山大学社会系副教授曲华梅期刊论文，2020年5月刊伫咧台湾社会学刊第64期，2020年年底华西甲资料库输出去中国，内容所被改过。他篡改我的方式是，他不见容于我们提到台湾作为一个国家，所以他把我们的国家突然都置换成台湾，所以一个抽象的，而且是有理论意涵，跟国际知识社群对话的一组概念，国家资本与社会变成台湾资本与社会。国家被改做台湾，各地拢无去。立委范云迄当阵有开记者会讲，受到影响的学者真多。对华裔迄当阵回应讲，是为了要增加内容被减少，有伊的市场性，无法度接受这种讲法。华裔资料库让我们觉得最愤怒的是说，第一时间华裔是合理化了他的这个行为，他认为这个是一个就是说因地制宜的一个行动。范云讲，要经过议员丁纯协助黄淑玲、吴伟霆、曲华梅、林一玲等4位学者，总共3篇文章向华裔提诉上，官司伫最近和解结束。华裔也公开声明，向3篇文章的作者加所有受影响的学者正式道歉。我们希望这一个华裔能够汲取这一次的教训，负起他对读者、对知识生产作者，还有整个台湾民主的台湾的社会的这个道歉。华裔伫咧20讲，因为会造成国家在司法的资源浪费加争议对立，伫一审胜诉了后，主动提和解，所来会提出国家完善的文章著作权做法。因那4位学者是甲华裔互因的15万关注公益，学者强调，希望有更加侪人看到这款论文，因过无希望是爱登录民间的公司一块付钱，是希望有更加侪政府部门的资源，实现学术公共化。记者综合报道。宜兰绿色博览会今年4月的时阵呢，是发生这游园车弄死人的意外。家属今仔日出庭调解，指控讲这出代志了后，县政府拢甲放外挂。那厂商是表示讲，即马专案是交予律师来处理，会来尊重司法。另外，这县政府是表示讲，对家属拢有陪伴甲关心。宜兰绿色博览会今年4月发生游园车挡啊失灵，并且意外，造成一对翁某一死一伤。游园车负责人姓吴甲司机姓陈的查甫人，拢互检方起诉，专案已经进入审理阶段。妈出院之后，政府单位其实对妈妈对我们家人的这一块都不闻不问。家属甲律师到宜兰地方法院调解开庭，指控代志发生到即马，县政府拢无咧参，无积极处理这代志，呼吁公部门应该更加积极负责。县政府表示，事后针对家属拢有陪伴关心，厂商是对这代志给了回应。是我们还是就尊重司法，交给律师去处理嘛，这样子。对。这案件也互审计师检讨，认为县政府甲厂商合作契约内容，虽然包含合作方式、收费、保险甲分润机制等相关规范，毋过缺少事故应变甲通报机制，违约法则甲契约修改，也有终止这事项。也无要求厂商提供电动火车基本资料甲合格检验报告、保养费和评论甲记录、驾驶员资格甲管理这资料。整个活动、整个大会，其实它本身就有一个通报机制，一个一个比较缜密的通报机制哦。县政府表示，针对审计师检讨部分，在公共安全甲维护消费者权益，已经要求办理活动的南向农业发展基金会参考相关意见，对以后活动合作、事故应变甲通报机制这事项，拢按照标准契约范本来办理。记者综合报道。这高铁要抽起到宜兰的计划，今仔日是最后的审查，台铁产业工会呢也是正反对，认为讲等咧做会来冲击到台铁的经营。也毋过，宜兰县代理县长林茂生是认为讲，这宜兰高铁已经行到最后一步啊，希望宽兵大会会当赶紧互过关。反对高铁延伸到宜兰的代表大声发口号，伊强调讲，若坚持推动，会造成高铁甲台铁相似。监督人员指出，报告内底讲会当省旅行的时间，煞无要伊搬车甲单车的时间。实际看西部的高铁，显示高铁台中站搬新乌日站，甲高铁台南站搬沙仑站，同款拢要是爱单车。转乘跟候车时间，怎么可能去造成那个节省旅行时间的24%的这样子一个经济效益呢？这个完全是谎言，是骗人的哦。台铁产业工会代表嘛质疑讲，敢真正有必要放弃目前台铁直头的规划，开3000多亿的税金，才会当达到高效率的路网，嘛搁较烦恼高铁会冲击到台铁的营运。
高铁成案以后，是直接冲击我们公司，在全岛铁路经营上重要的一环，也将会是交通部乃至中央政府放弃继续推动我们公司化重要的表态。不过，支持开发的宜兰县议员林丽表示，这是一定要做的100年重大工程，强调交通平等，就代表机会平等。政府县长黄石超强调讲，宜兰需要高铁来改变现状。打开区域，贯穿全台的一个最好的一个公共的一个运输的工具，因为它便利、它舒适、它安全、它准时。高铁延伸宜兰这案，在经过宽屏专案小组2届审查建议通过，20载起在宽屏大会做上尾的审查。宜兰县代理县长林宝生嘛专工出席，呼吁都要通过。距离通过环评只差临门的一脚，更是最后一里路啊！宜兰县政府也与中央一起来努力，让高铁来尽速完工启用。这个案件早起还阁伫审查当中，登记发言的民众差不多有30位。发言了后，才阁由宽评委员来提问。也若开发单位回应讲，上尾会进入无公开讨论的阶段，来决定审查敢是会通过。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这公车的驾驶，即马要是真欠。这台中市府呢是来宣布讲，要来调整公车运输的成本甲运价。若车票这价数是未变，由市政府来补贴这当中的情差。而且呢，市政府嘛有要求甲公车的驾驶来加薪水，上无就要4000块。也毋过学者是认为讲，应该就要先来改善劳动环境，才通增加人的意愿。做公车的司机，刹车都要真注意路面的情形。时间一日长，压力是真大，嘛互公车司机出现欠人的问题。为着消除这个情形，台中市公车业者宣布，会甲司机全面调薪水。基本上是2年调整一次。那因为这个上次到现在已经经过了2年了，那各项成本也都增加了，而且整个基本薪资也都往上成长。审计部调查发现讲，目前国内公车职业驾驶的人数比4年前减11.17%。也若新北、桃园、台中等等11个县市，拢有车的数量较侪过驾驶的情形，欠人的问题真严重，嘛造成公车慢分，甚至是全无发车的情形，所以现在去互投诉。工会表示，目前台中市驾驶员的薪水差不多是4万至6万，这届起薪水会起4000块以上，也若其他相关的人员是加差不多2000块。2023年台中市公车的司机已经捌起过薪水差不多4000块。这届是第2届加薪水，业者讲希望透过这个方式，会当消除欠卡手的问题。因为我们虽然熬过了疫情哦，那可是疫情之后，驾驶长就没有再回流了。交通局依法调整公车每车公里合理营运成本至51.19元，以及基本里程运价至23.545元。市府表示，这是开始调整公车运输的成本甲运价，所以要求客运的业者配合加薪水。不过，公车的票价要是维持目前的价数，未增加民众的负担。工会表示，目前台中市公车的司机有1300人左右，还阁欠100外个，才会当满足调度甲增班的需求。也若学者是认为讲，应该改善劳动环境。最重要的话，大概就是他的劳动条件了。开车他是全时间都是要很注意的，他不能有一点闪失啊，因为司机也很容易受到客诉啊。学者表示，市区交通的路线要改善，民众若有投诉的事件，业者嘛要出来斗沟通，工时甲工作环境嘛要有进步，才会当减少人员的流失。记者综合报道。交通部有公布用药仔的安全驾驶的指引，点名有可能来影响到驾驶安全的药仔，亲像是感冒药，也是讲或者金肉放灵的药仔等等，食落到底有可能会互人爱困、头晕，等等是有可能会出车祸的。也若药师呢是来提示讲，着爱注意这食药仔的时间，亲像这降血糖的药仔食落上好是唔通随塞车出去。这是顶个月一只通电的客运伫花莲街路口伫活的时，弄到正平的电箱，运将煞无马上停落来，警员到场进行酒测，无酒精反应，驾驶是讲身体无爽快，有食感冒药啊。你是怎样？有点人不舒服啊。你要吃什么药物吗？感冒药。药师公会专联会捌指出，2023年全台湾有3000多人因为交通意外死亡，其中用药仔了后洗车是占10%。用这推算，每一年大约有300多人因为食药仔驾驶致使交通事故死亡。公路局头一届公布，定看到药仔安全驾驶的指引，除了爱困药仔、散瞳剂，也有金肉放灵剂、部分止痛药仔、感冒药仔，有降血糖、加抗压制药仔，拢有可能引起爱困、头晕，也是无够专心。
进一步增加交通事故的风险。因为身体不舒服那我需要去用药是人民的基本的一个权利，你很难去跟他，就是你也不能给他禁止。那就要提醒说，你吃的这些药，如果这些药它会有这些副作用，就是暂时不要开车。指引推动了后，敢要进一步修法。公路局表示，若是发生交通事故，即马拢已经有相对应的处罚规定。指引是希望对源头提醒，也希望进一步透过医师啊药师在开药和用药的时，加民众教育。饭前血糖基本来讲的话，我们吃完药之后，我们就要立刻就要吃饭了。对啊，因为它会马上让我们的血糖整个就下降，就会造成的就是说整个有低血糖的一些症状出来，这反而会造成一些盗汗然后身体不舒服啊。药师也提醒讲，若准备洗车，要注意食药的时间点。另外，若准身体有落屎的状况，可能是因为欠镁离子、地疏头型，也无适合驾驶，还有天气上热，若有着雪的情形，也可能会头晕头痛。上好是莫洗车。公司新闻采访报道。这心脏病是老大人死亡的主要原因之一。即马为着要来减少手术的风险，也有并发症，新北市阿东病院是来成立全国头一个结合着心脏内外科的微创瓣膜中心。今年5月，在开心脏的手术也已经超过1万例。70多岁黄金梅因为得到扩张型心肌病，常常感觉真歹喘气，连行路都会喘，下身甲腹肚也拢灌水。这若无紧治疗，恐惊有心脏无力的风险。加在伊即时接受换心脏的手术，互伊得到新的人生。伊即摆也定期到病院做志工，来回报社会。家属陪病人来看病他们就会坐在那边，那我们就会过去跟他聊一下。甲黄金梅手术心脏的阿东病院表示，台湾已经进入超高龄社会，心脏病是2024年国人10大死因排第2，也是老人死亡的主要原因之一。为着减少手术的风险甲并发症，病院一直创新技术，唔但以类似经微创心脏手术得到第15届的国家新创奖，佮成立全国头一个结合心脏内外科的微创瓣膜中心。伫今年5月，达到心脏手术突破1万例抗战。传统的开胸手术要经过胸骨，而新的手术方式可以经过肋骨跟肋骨之间的肋间，甚至是内视镜辅助，或者是达文西的机器手背。他们更创了一个所谓的绿色通道，所谓的咨询的绿色通道。好，对于病人开完心之后，后续的关怀、长期的追踪，让民众不但开心，而且安心啊。新北市卫生局表示，阿东病院是新北3间医学中心之一，负担及重症照护的责任。病院特别建立实体甲线顶的心脏外科，第二已经咨询绿色通道，提供病人甲家属评估多元治疗的方案，减少看医中途的检查，为影互市民会当伫在地接受医疗，伫在地过食老的生活。都市新闻采访报道。来关心最近这天气也是真烧热，气象署是指出讲，这礼拜呢，都要特别注意降温。过昼是较高落雷公雨，也若拜六投票日的大部分县市拢是好天。另外呢，这热人真侪人是会去海边来耍水。即卖为着这民众的安全，气象署是运用 AI 的技术来开发着小高温的预报系统，会当推算出在24点钟内发生小高温的几率。最近日头真炎，气象署指出，这礼拜要特别注意高温，过昼了后较会落雷公雨。对22开始，雨水会豆豆减少，到23投票日，全台湾拢是好天。不过台东恒春会落小可仔雨。台东跟恒春，然后渐渐的可能到花莲地区的话，可能都会是有些断断续续一些雨势出现，而在其他地方的话，则还是维持午后的这样的一个天气形态。所以其实可以看到，其实未来在这一周一个天气上来讲，都还是比较是典型的一个夏季的一个天气形态为主。台湾四面拢是海，真侪民众会去海边耍水，为着民众的安全，气象署嘛甲成功大厦合作，推出海华异常波浪预报系统。运用光学摄影机和 AI 技术来推算24点钟内会发生小高温的几率，通好提醒民众。那这一块的工作当然不是就气象组独立可以完成的，事实上背后技术的研发有成功大学董老师带领的团队，还有气象署做了再好的早期预警，还有1里路要达到一个所谓落地应用。一些统计的资讯，他们提供给我们的。那过去25年呢，平均每年大约17件的疯狗浪的事件。那另外
大概将近30人落海，所以其实对我们民众在这个海岸边的油气安全是造成非常大的威胁。气象署表示，目前这套系统已经先用伫北海岸、东北角风景区等，打算年底会伫全台湾扩大使用。希望透过这系统会当顾到民众安全。记者陈心东、曾俊佑台北报道。来看这，逐当中秋过了，文旦拢会剩真济，所以即卖呢，花莲农改场是来研发一套文旦加工的设备。除了甲这肉剔出来以外，这皮嘛通随落去甲揢油，省真济人工甲时间。一粒一粒文旦送入台酸机，大粒的拣出来送入鲜精油的所在。果肉较济是经过切割了后，用压缩精准提出果肉，规套流程紧够清气。重点是比传统种植更加有效。单日的处理量的话，可以达到4吨。传统人工上面的话，可能过去同样当天要处理到4吨的话，可能要若一个工班以10到20个人来看的话，可能也要将近4天。这是花莲农改场用3年时间研发，因有效解决以前中秋节过后剩的文旦油安怎个加工利用问题，精油做清洁剂，肉皮应用在餐饮、食品加工业者也正期待。目前在市面上还不是非常普及。但是农改场愿意花心力做出这样的一个设备哦，我们也因为这样得到很多好处。这套系统已经完成基转交油指标向农开，不过今年后港文旦的介绍甲数量是不是因为换到文旦受风台影响有变动？我们预估今年还是有3800万到4000万台斤左右的一个产量。我们有跟幼农就是做一个协调，就是在直销的部分我们并没有涨价，所以还是维持在去年的价格，就是每10台斤大概在600到800元左右。花莲农改场强调，这套加工系统已经通过ISO认证，那成果品质管加工也正成功。和文旦油有另外一个新的阶段，以前文旦油平伫田内底经常也愈来愈少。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传统艺术念歌，正也念去到马来西亚。这是台湾 BBA 笑念歌团和在地布袋戏团伫个滨社的五戏节，搁再合作，让观众会当看到无共文化的特色。带我向前甲问一个分明啊！精彩的说唱艺术，甲观众带入去牡丹亭悠远的情景。台湾美俏念歌团甲马来西亚普隆布袋戏小玉龙掌中班共台，让观众体验传统艺术的看界新风貌。观众坐甲甜甜，我实在有去惊到啦，想袂到讲离台湾3250公里以外的所在。要有这么啊侪人对着台湾的念歌有兴趣。The Papa Festival is a very good idea because it brings many troops from different parts of Malaysia as well as Indonesia and Taiwan together, so that they can perform together with each other as well as to perform for each other. 这是台湾社区念歌班的学员头一届出国，甲周成过台湾搬进舞台。这段故事呼应华人罗南洋的主题，也是念歌国宝杨秀卿专场好戏。我这届头一届出来，就是爱最认真，爱争取这个公园转去。不过，跨国合作挑战袂少，无论念歌还是布袋戏，拢惯是话戏，也就是爱对观众的反应随做表演。抗拒讲有剧本，因为细汉开始就是安话戏，跨国合作嘛，大家的这个默契也还没有建立起来啊，所以讲有一个比较完整的剧本咱较保险一寡。无论是念歌还是布袋戏，这阵艺术一直用上真诚的演出，将传统搬起哩舞台，搁一直创新，都是因为这个做戏的热情，让私民艺术会当跨越国界，进入更较侪观众的心内。记者采访报道。台湾台基路协会是带囡仔用耍的方式，无论是爬树啊，也是讲这美小吹，让囡仔人会当伫大自然的环境内底，甲台基运用伫个生活当中。
囡仔画群比赛，看啥人较厉害，可利用竹仔 DIY 家己做竹枪甲竹剑。囡仔用耍的方式，自然讲台语、学台语。囡仔拢讲hiệu热伫遮闭店厝内，佮较趣味。伫遮较好耍。为什么？因为会使交着朋友。交着朋友啊，可以再学着台语啊。会使做刀嘛，会使做枪。回家我就会使耍的。暑假就惊济济学生囡仔踮咧厝内沉迷3C 产品。台基路协会今年暑假伫新店联巴达大自然学校举办3天2夜夏令营活动，是伫囡仔踮学校内底觅小吹、耍救兵游戏，鼓励囡仔咧耍的时自然讲台语。自由，互因家己耍，为了耍迄个剑条啊，耍救兵的游戏，啊，为的是耍迄个家己 DIY 哈，做刀做剑，利用这个机会哈，咱会当来发展在迄个在游戏。为什么？因为即摆囡仔咧耍这手机啊，有无吼？其实愈来愈严重。啊，囡仔拢算讲伊的经验吼，拢限制掉咧。哇，互囡仔耍足侪过去，迄个古早时代台湾囡仔做的吼，耍土啦、起火啦、抾茶啦，吼，啊，佮有伫咧啦大场的游戏啊，吼，会使自由的用因家己的武艺，啊，足自在，伫遮耍嘿。对因来讲，毋是咧学台语，因就是用台语咧生活。文化部的培育台语家庭计划，鼓励大家伫生活当中讲母语。这届活动也有参加扣点活动，夏令营透过上自然的方式，伫游戏当中甲囡仔互动讲台语，甲台语真正落实应用生活当中。记者刘君豪新潮报道。再来看这个嘉义县的新港文教基金会，嘛来举办成长营的活动，邀请到伫咧外县市读大学的新港囡仔，转来带在地学生来参加活动，增加因对故乡的认同感。带着参加成长营的学生囡仔来入捌基金会内底图书馆的服务甲馆藏。新港文教基金会为着要互在地国中生甲高中生会当了解家己的故乡，伫休热期间举办成长营，希望互增加学生囡仔透过学习提升能力。训练因会当因的表达能力也好，还是伊的肢体活动也好，还是规划细节能力，会对参与活动的过程当中，会当建立伊家乡的一个感情嘛好，还是伊对地方的认同。为着要互参加的人增加对在地的认同，新港文教基金会邀请伫外县市读大学的新港囡仔，等下设计甲参与，要透过这个活动，唔但增加因互相的人际关系，嘛互等下带领对大学生培养表达的自信甲规划执行的能力。有学到新港的当地的特色，还有一些地名的由来。我感觉咱心中上大的所在是，咱会当伫足侪人面头前表达咱想要表达的内容，佮有互因合适到的物件呢。这摆的营队是负责任的角色，所以我有学到要安怎分配工课，整理问题，啊，甲伊提出来，互这个营队更加的好。新港文教基金会表示，庄脚甲都市比起来，学习的资源甲环境拢无共款。透过成长营这个平台，唔但甲先辈后辈求互我，嘛伫传承在地文化的过程当中，互学生囡仔得到成长学习的机会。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要那下晡晡的天气到底是如何呢？天气报你知，带大家做回来了解。北部地区30度到35度，中部地区是29度到34度，南部地区29度到34度，东部地区是29度到33度。那外岛地区28度到31度。以上就是这则中岛新闻，感谢你的收看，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相会。